歌迷喊了好久的56不能亡，终于在今晚23美梦成真，天团5566大势回归，站上台北小巨蛋，重现当年传奇天团的偶像风采。一开场就带来好几首偶像剧神曲，最后更经典合唱《我难过》，掀起演唱会高潮。劲装现身舞台，一开场就带来偶像剧神曲，风云变色，引爆全场歌迷，尖叫声不断。歌迷喊了好久的56不能亡，终于在23日晚间成真，5566大势回归，站上台北小巨蛋。其日成员小刀更惊喜现身大合唱，简直要逼哭歌迷。男团5566，可是小刀距离上次我们合体在舞台上表演，已经是17年前的事情了。演唱会尾声，经典歌曲当然少不了。虽然王仁甫一度正面摔倒着地，但经纪人表示他马上就爬起来继续演出，并无大碍，相当敬业。全场360度环绕跑道加上6台升降，让看台区的歌迷随时都能惊喜近距离看到偶像。最后3人齐聚，感谢歌迷多年的支持，和全场万名歌迷留下最美回忆。